看来是业余的巨星 Moby 毛不易 Moby 有请。哎，没声音哎。抱歉啊，毛不易，我们要再来一次。稍等，再来一遍哦。你刚刚说话还是没有录进去你的声音，抱歉，再来一次啊。我是业余巨星毛毛毛不易，下面我要骄傲的往前走了。你好，我说，哎呀，哪的了？哇，活明星！你见过死明星吗？也是没有这个机会，也是没有这个机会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有没有闻到过白酒的味道？哦，有有。你刚刚是不是喝过酒？是啊，被发现了吗？啊，我倒是不太担心，因为我会有自己的一些小办法。这个酒吧我也不想喝很多，就因为喝的酒对身体还是不好。你喝了多少酒？多少酒？这么多吧。白酒啊。还好吧，你为什么喝白酒上台啊？见你们紧张吗？那你是属于喝酒不上脸的。上，这不化了妆吗？为什么要自己业余巨星哦？因为我不是真的巨星啊，就显得谦虚一点，叫业余巨星。哦。然后，因为我这个人比较喜欢想象，然后我就让我身边的朋友都管我叫巨星。你是说你的朋友现在打电话或微信就说，哎，巨星在哪儿？对对对，而且我也一点不觉得奇怪，一点不觉得奇怪。OK， 哦，你朋友们都很好哎。啊，可是他的职业非常特别啊。什么？他是一名护士。什么？男护士。护士哦，男护士。那也不能是女护士，我就站在这儿了。你已经有今天结果了。啊，这么草率吗？比这个还草率，信不信？草率。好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要凳子吗？可以吗？来报个幕，你要演唱歌曲还名字？好的，如果有一天我变得很有钱，很有钱。是这首歌？你怎么这么能想呢？因为有一天吧，就感觉，账上的钱太少了，然后想花钱的地方挺多的，然后呢就写了这首歌。对，就想如果有钱了该怎么花，怎么花，怎么花。好烦恼是吗？不烦恼啊，有钱还烦恼，你们怎么这样？就是有钱就花钱呢。现场训斥那个帮主苏颖莹，有钱你还烦恼，你怎么这样？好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天我变得很有钱，我的第一选择不是去坏，是去坏，是去坏。哇，怎么了巨星？你的弦蹦蹦蹦。怎么了？呀呀呀，是弦断了吗？蹦蹦。抱歉啊毛不易，我们要再来一次。稍等，再来一遍哦。你刚刚说话还是没有录进去你的声音，抱歉，再来一次啊。巨星，你的弦崩了。你大概有三年两年没换过琴弦吧，已经秀到爆了。Come on， 借一把琴，帮他拿一把其他琴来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不管你比赛结果怎么样，我都送你一把吉他吧。啊，谢谢老师。来吧，明日之子，请开始你。
好了。哎，唯一的一场全场的原创能够跟着哼的，我觉得他的歌就是淡淡的、轻轻的，但是可以让人就是反省和反思。哎呦，哪有那么好啊！不要谦虚。你看他那个得意的样子，哪有啊？很明显吗？超明显的，超明显，都有点过了啊！你要忍住，你要感觉，你就但你看他那个表情欠不欠打？点评一下。首先，和弦是简单的，是。跟你聊下来以后，很抱歉，很抱歉啊。我还没说完你就啊，很抱歉，我非常喜欢你，喜欢你啊！谢徐老师啊，谢徐老师，又来了啊！我非常喜欢你，你在最简单的旋律里面找到了态度。我找到了吗？你到底想不想变有钱？从目前为止，可能有人写歌写得好听，但是还没有让我看到态度。有人旋律很棒，没有让我看到态度。你是第一个让我看到态度的人。但是，但是就是要给你过。哇！恭喜你的结果是超级六六六。跳起来 ，Come on baby， 喝了白酒一起跳舞 ，Come on！ 我太喜欢你了，苏老师，我的妈！真的吗？特别特别喜欢。你刚刚有没有在跳舞？我们三个跳得这么热烈，你在要签名像话吗？可以吧？上签拿还给我们。因为我那个啥，这个不可能了，这个不可能了。这边，拜拜。Continue，Yo，Just go。哇，是巨星。巨星，我爱你。粉丝们好。在盛世独秀赛道呢，一共将。